那么第一个症状就是主症是咳逆呓息，短气不得卧。咳逆呓息就是咳嗽，气上逆，因为气上逆而使到病人产生气喘。咳嗽、气喘不得平卧，以积而息，就是因为膈间呢有水饮停留了，那么肺呢就失去了先降的功能了。肺气不降，那么水液也不降，那它不降，它就要怎么样啊？就要反逆，反逆。所以呢，这个一躺下去以后，那么水气呢它就上逆了，就会出现咳嗽、气喘的就加重，甚至呼吸不来，呼吸困难啊。所以呢，凡是病人有产生，特别是夜间睡到半夜突然之间感到胸闷、气喘要马上坐起来的，有两种病最常见的，一种是支气管哮喘，一种呢是左心的功能衰竭，左心衰。左心衰它会影响到小神环，是吧？小神环这个积水，血液这个不畅，这些就是我们中医所讲的水饮停留在膈间的症状啊。所以凡是有这种情况出现的，你要考虑要么就哮喘，要么就是左心衰竭，引起呢这个水液不能够正常的排泄啊，以积而息。短气就是气机不利了，他不喘的时候就是短气，呼吸很急促，喘的时候就气喘呼呼啊，呼吸不来，这个是他的主症。除了这个主症以外，还有一个症状，奇形如肿。奇形如肿是什么意思呢？就是指病人的脸上浮肿。那么因为原文呢就写到这个如肿两个字，所以注家呢就有两种不同的看法。一种呢认为这个奇形如肿是脸上看上去呢很肿浮肿，一种作家认为它不是肿，是什么呢？气，由于肺气不能够宣发，不能肃降，那么留滞在这个体表，造成气机的，造成的好像很肿。另外一种作家呢认为是水肿。这些作家不是没有根据，他们也有临床经验啊。究竟是气肿还是水肿呢？我认为两种都有可能啊，因为气行则水行，气停则水聚。如果它是偏重于气肿的，那就气机不行。有的人是出现水肿的，就可能是时间长了啊，变成了水液也停留了，气停的水聚啊。那么同学们怎么鉴别啊？究竟这个病人是不是水肿？怎么鉴别？对了，如果按下去是随手而起的，那是气肿；凹陷不起的水肿，就很简单。那么这两种情况都可以，因为什么呢？因为你这个水饮停留在胸膈间呢，它影响到这个肺气，肺气不能下行，
不能下行就上逆，一方面出现气喘，第二个方面出现脸上气肿，暗之随手而起的。那么有的人他不是气肿，他真的有肿的，那就是水了，因为气停这水聚，是吧？所以他就是出现水肿了。所以这两种情况都有的，啊，这个是汁饮停留在膈间所产生的病变。那么下面呢还会讲到这个水饮停留在膈间还有胃脘部症状的，那么就到下面才讲了。这个是湿饮的主症，湿饮停留在不同的部位所产生不同的症状，所以去除水饮呢是很重要的啊。那么除了这个以外，我们还得在辩证的时候还得注意病人的脉象。第12条的下段他就讲到病人的脉象，脉双弦者就寒也，皆大笑后散息；脉偏弦者就隐也。这段原文呢，它主要是指出这个痰饮病的主要脉象是什么呢？偏弦。什么叫做偏弦？注家有两种看法，一种认为呢是一个手的寸关侧弦接弦，叫做偏弦；一种认为呢是一个手的某一个部位或者是某两个部位出现呢弦脉的，那么这个就叫做偏弦了，偏弦了。那么临床所见呢，多数是出现在某个部位或者是寸关或者是关侧这些部位出现弦脉的，那就是饮邪停留在局部的表现。如果是两个手都弦的，那原文讲到它就不是痰饮病的主要脉象，是属于全身性的虚寒症。虚寒症。那么为什么痰饮病弦脉，痰饮病的主脉它是弦呢？弦脉主什么病呢？我们在中医里面都是讲肝病，可是在这里呢，因为弦紧脉有时候是确实很难区别的它两者产生的机理是一样的，脉象刚直紧急都是有寒的表现。因为饮为阴邪，弦就为阴脉有寒，寒主收引，所以病人的脉象可以出现弦脉。第二呢，水饮痰饮，因为饮为阴邪，弦为阴脉，所以呢痰饮病可以出现弦脉。那为什么会偏弦呢？偏弦在某一个部位或者是两个部位出现弦脉呢，说明什么问题呢？水饮停留在局部，是吧？它不是全身的，所以脉偏弦者隐也，这是它的主脉。双弦两个手的寸关侧都是弦的，那是全身的虚寒症就不是痰饮病的主脉，所以它的主脉是这个。那么下面的19条呢，脉浮而细滑，伤饮。浮而细滑，弦脉是它的主脉，那么它的变脉呢，可以出现呢浮细而滑的脉象，都是水实，
停留引起的。所以它第二种表现就是佛系而滑。那么什么情况下才会出现佛系而滑呢？水饮偏移在哪里啊？基表。水饮停留在基表，特别是它兼有外感风寒的时候，刚才讲的，当汗出而不汗出，为什么会不汗出？当它有外感风寒，所以它是可以用大小青龙汤的，出现佛系而滑，是吧？这个是它的变脉，伤饮。还有呢，第13条和第14条就是辨证四饮的脉证里面，肺饮不咸，但苦喘短气。可以不咸的哦，不一定所有100%的人都咸脉哦，这个人他就不咸，只有短气。还有呢，这个滋饮的喘而不得卧，加短气，其脉平也。还有一个正常的，它脉象是正常的。这种脉象的出现，都是什么情况下会出现呢？痰饮病的初期。就是它不是这个很长时间的，它没有完全的影响到人体的气血的通行的时候，它出现的脉象是平的。或者是呢，痰饮病病情很轻的时候，不发作的时候，会出现平脉，苦喘短气，它只是出现一些短气，它没有气喘，没有咳嗽吐痰，它的脉象可以不咸，可以是平脉，这个是它的变脉。那么这个是痰饮病的脉象。同时呢，条文还指出，这个苦喘短气，一个短气一个气喘，也是痰饮病的脉象。那么咸饮这个滋饮里面已经讲到，是吧？肯定以其短气不得卧，这些都是这个就是四饮的主症。下面呢就要讲到一个四饮的水在五脏。水在五脏是什么意思呢？就是由于这个痰饮它停留在局部，影响到某一个脏腑的功能的时候，它会出现如下这些症状。比如原文讲的水在心，心下兼浊，短气恶水不易饮。水在心，出现了心下兼浊，就是心下在哪个部位呢？胃脘部。胃脘部出现了胀满，兼浊就是胀得很胀，几乎按下去呢都很硬，有一点硬的感觉。其实它是水饮停留胃脘，阻碍气机，产生气滞，饮停气滞的表现。心下兼浊，心下悸，就是胃脘部有跳动感，也可以呢出现心悸。当水饮临心的时候，它出现心悸；它不临心，停留在胃脘，就出现胃脘部跳动。这个是心水。水在胃，短气不宜饮。如果它在胃，那么他病人呢可以出现呢短气，不宜饮。短气是水饮这个重症还是轻症轻症，轻症甚者则忌，危者短气，是吧？
短气就说明呢水饮停留在胃脘，但是胃呢它是一个传到水谷的，除了输纳水谷以外，它可以传到肠，是吧？所以呢，在胃脘的水一般来说它不会很明显，不会很重，所以出现轻微的水饮停留，出现短气，不宜饮，不想喝水，口干，但是不想喝水。为什么会口干啊？怎么样啊？津液不能够输布津液，上存于口，出现了口渴。所以千万不要把病人的口渴当作是阴虚、津液不足啊，这样呢就会你用了过多那些养阴的药，艾脾、艾胃，它不单出现这个口渴的症状不好，反而会加重。那这种情况下，你得考虑了，你是不是用药用错，病机有没有判断错？啊，它是脾胃虚弱、输布津液的功能失职引起的，所以误水不宜饮。水在肺，吐涎沫，宜饮水。为什么会吐涎沫呢？因为水饮停留在胸膈，影响到肺，是吧？输布津液包括它的宣发功能和输降的功能，那么水液就会停留在肺，就出现吐涎沫。它也可以出现口渴，但是它口渴想饮的哦，饮下去以后，有的人感到很舒服的哦，它也是因为肺呢输布津液功能失职。它的宣发，水液的宣发包括两个嘛，肺脾上出来的水，它要输降，它要宣发，包括宣发到哪里来？熏肤、冲身、折毛，包括将水液输送到口里面、眼睛啊、五官，这些津液都由肺来输布。现在它的输布功能失职了，水液不能够输布，所以就会产生口渴、口干的现象。因为它不在胃，不在脾，所以他这个病人呢想喝水了，喝了以后舒服的，是吧？如果喝了以后不舒服的，说明他是脾胃不好，是吧？如果他喝下去是舒服的，说明这个病位是在肺，不在脾啊。第四个呢，水在脾，手气深重。手气就是走路的时候气喘，手气。所以你们要问诊的时候，要问病人，你有没有短气啊？短气它是传染病的一个表现哦。啊，你问他，你上楼梯还有走快一点路有什么感觉？如果有感觉的病人，他说：“医生，我上到2楼就感到气喘。”啊，有的人他说：“我上到2楼呢，就在那里停一下，才能够继续上。”啊，上2层楼又要停一下。这个呢，就是实际上是什么呢？少气，不够气。你们这个西劳病篇学过了吧？西劳病篇这个有一条原文是讲：其人急行，则喘咳。急行是什么？走快一点，叫他跑一下步，啊，他就感到气喘呼呼的，那个是少气，啊，因为水在脾，脾是有中气的，是吧？这个中气影响到脾胃本来就虚弱，就加上有水饮的停留呢，就产生一个中气不足，
还有呢身重，水液流于四肢，就会感到身体很沉重，这个是脾水。肝水，血下支满，气而痛，血下胀满，气喘，打喷嚏、咳嗽，就会使到血下疼痛加重，这个是肝水。肝水，那么实际上，这个肝水可以归到四淫里面的哪一个？哪一个淫啊？咸淫。对了，实际上就是咸淫水在肾水脐下记，如果肾这个周围水液的停留长间有水液的停留过多，那么它就会产生这个脐下跳动感，跳动，叫做脐下记，它叫做肾水。那么实际上这个水停留在哪里啊？胃肠间。对了，是属于四淫的哪一个？狭义痰饮，是吧？狭义痰饮。这个呢，脾水呢，停留在哪里啊？也是狭义痰饮，是吧？肺水呢，滋饮。这个胃水呢，也是狭义痰饮。实际上，心水、胃水、脾水都是肾水，都是狭义痰饮病。